阑珊，你为我错的已经够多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坚持梦想的，不只是为了自己，也是为了你。我不想再做那个装酷的女孩了，我想要你，想拥有你，你是老天爷赐给我最大的福气，以从此不枯萎代价，是公平的。我不希望你付出任何代价，我希望你幸福，不受到伤害。我希望自己不背负任何的回忆，我希望我就是欧阳文山。你是欧阳文山，我的欧阳文山。我真的好想留下。当然要留下了，不要走，要一直一直留在我身边。对不起，日记没了。没了？不是你还会是谁啊？你本来就不愿意让我保管日记，何况你还有偷藏日记的前科。什么他妈的叫做没了？你放哪了呀？之前谁信誓旦旦说一定会保护好日记的？确定你不是落哪了？换地方忘了？不可能，我一直放在柜子里锁着的。那就是有内贼，谁去过你屋了？那道具怕碎，你们小心着点儿。小张，小张，怎么着？你见没见过有人进我屋子啊？没事进你屋干啥？真的没有吗？任何人？你要这么说，我就不得不提醒你了。全团人都知道你昨晚有访客吧？没人，我问过了，没有人。我说的人包括欧阳文山。绝对不可能，他都不知道有日记的事情，绝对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即使他来过，也不可能是他，他连日记是什么都不知道。江慧珍啊，你怎么那么心虚啊？是不是只有他一个人去过你那屋啊？昨天晚上对吗？我王文山这个人城府极深，日记出了问题，我第一个怀疑就是他。你凭什么怀疑他呀？我还怀疑你呢。你少在这跟我声东击西啊！我之前单独跟他见面，他告诉过你吗？他见你干什么？我提前警告他，他没跟你提过？我现在没有心情跟你说别的。如果不是你，你赶紧想办法，日记不能再出事儿了。除了美如我们仨，没有人有理由拿日记。不，还有一个人。